国内鸡卵计销中心起价历史相关点，让消费者强要挡袂牢。行政院副院长陈文灿甲农委会主委陈吉忠是真讲袂调来视察。陈文灿就呼吁，鸡卵爱买新鲜的上好，无需要特别来囤囤。政府也会保证会向民众买到计销合理的目标来买进。行政院副院长陈文灿甲农委会主委陈吉忠伫十六号到台南监视察鸡卵卖场甲通路。农委会主委陈吉忠表示，因为全球疫情，饲料成本起价，鸡价持续下摸，致使着鸡卵产量减少。但经过三月初的稳定供货，陈吉忠国现在面对的挑战，就是极端气候甲禽流感，鸡卵一定爱自产自销，进口一定比较较贵。也向行政院来发声，希望含要进口的营业税会当继续减免，降低饲料成本，减少农民负担。那目前遇到了包括气候，包括禽流感，包括换羽，等等的因素，那么产蛋率是有下降了一些。那我想目标有三个，第一个就是确保在价值上买得到，第二个价格要在合理可接受的范围，那第三呢，也要确保我们鸡蛋的这个自给自足的这个比例。这三个目标都要达成。鸡卵计销对去年到现在起了将近50%，鸡卵也正做当下热门的抢购商品。对此，陈文灿是一件方卖场视察，提出三个计划目标：确保伫卖场买会到，计销爱伫合理会当接受的范围，确保鸡卵自产自销的比例。希望各大通路加鼓励消费者，卵是新鲜的食材，无需要囤货，也建议卖场会当分时段供应鸡卵。目前日产量在1.3万箱，明显是使用有够低，唔通过度囤货，民众一定拢买着卵。那不过我们在这个各大通路，那也希望这个各大通路都能够多鼓励消费者这个蛋是新鲜的食材不需要囤积，那也可以分时段来供应早上下午不同的时段来分段供应我们的这些不管选起的这个蛋或者是我们在传统市场或鸡蛋行的这个批发的鸡蛋，我想这个部分希望能够不同的时段都买得到，这也是一个希望在通路端能够大家配合，真的不需要特别囤积。刚才已经讲过了，二月底三月初，那么供应量就会回复到比较高的水准，所以大家无需囤积。行政院甲农委会积极重视欠卵问题，预估鸡卵将会伫三月初稳定供货，卵农的呼吁民众唔通过度恐慌造成抢卵，保证大家拢一定买着鸡卵。记者徐伟峰台北市采访报道。